我们再战五星上将，这个小兄弟我们看了2把了，都让他赢了。正所谓一二不过三，哎，这个普通话，正所谓一二不过三，哎，对吧？风水轮流转，怎么的也到我们。哎呦，这阵容大富画家、舞女、祭司，好像也还行啊，好像也还行。也还能搞一搞，不是说，哎呦我去，这小提琴真有点猛啊！今天再让他赢了，我就把他拉入黑名单，以后不观战了，打不过他呀。这怎么办呢？让我想一想啊，不要着急，想个剧本。舞女中场，舞女小房的八音阵，祭司这边的话连了个，这连了个1厘米大洞，这个大洞，说实话好像真没什么用啊。这局求者这边的一个交流配合也没有打好，但还行吧。大副这边的话无伤，将人救下来了。下一根弦5秒钟，这边摇音符先减你数，这幅画能不能顶出来？拉弦有没有？没有，顶不出这幅画，飞轮还交了。哎，不卖了吧？卖了呢又有点可惜，毕竟手里面有画，这个画可能能有一点机会。要救的话得舞女来救，舞女带着减速八音盒来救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祭司，他们要救，可能祭司、舞女都得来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讲道理呢，我觉得舞女来救机会更大一点。祭司就在中间段给到一些辅助洞，待会儿你救下来以后能走吗？走，走不了嘛就算。这边祭司消音符，舞女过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值得救一波，值得救一波，毕竟这话马上做出来了。舞女这边八音阵，大副也来了，一个减速八音，第二个也得拍，两个对，最好都得拍。打了一刀，好的，这边的话舞女顶上来，再给你一个减速八音阵，这边这幅画直接交啊，小伙子，你有可能被一根弦直接给秒了的，不要留话，不要留话，打小提琴。不能留话呀，这种小提琴你能留话的吗？你就得直接交，交了以后封住他的那个行进路线，你才有机会能拉开呀。第一根弦怎么吃的呀？第一根弦就是这么来的呀。人家这种小提琴两动弦随便打的，传送落地找到舞女。哎呀，这把求者其实是耗费了他们所有，几乎所有的资源来救这波画家的。那没了啊，那没了，那再要考虑什么三人开门战保平，就得是这小丁家突然犯病，突然短路了，要不然怎么打呢？大副再来救一波，这大副倒是怀表保持的蛮好，大副这救人救了2波了，到现在怀表还没交。有无穷洞啊，无穷洞弹好，一弹二，我去，这五星上将打的也是有点好，哎，怎么打这么好呢？每次观战感觉都状态拉满，跟打了鸡血一样。真打得好啊，他真的打得好，你也不是说对面有什么失误吧，我觉得对面可能画家那波呢，他想省那幅画也不是说不行，只是面对这个级别的小提琴，小提琴他是有远程攻击能力的，跟邦邦那种丢炸弹一样的，他的手长啊，对吧，我人够不到你，我的技能能够到你，就尽可能还是求稳，对吧，因为为什么要求稳呢？队友已经是拿出了这么多东西来，哎呦我去，四抓了，又让他赢了。
有耳鸣。这个时候祭司恨不得把这套华丽的外衣给脱了，对不对？这衣服太显眼了，还想苟一波，把这套华服换一套，换一套普通一点的平民老百姓穿穿的那种，跟这个墙能够融为一体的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我估计他会一闲一刀来了，又来了，你看看无穷洞在弹，这个弦也差一点点啊。这种级别的提琴真的是一点点的一个身位都不要去贪，能交际能拉开走出他的这个射程范围的，其实我觉得可以，就不要贪。一弦无穷洞弹，跟过来有个抽刀的机会，一刀抽。还有个无穷洞，这波祭司其实撑的还蛮久了，也算尽力了，尽力了，尽力了。